沿着海岸线的恒春半岛，看着美丽的海浪拍打。不过，这段台湾最后一条保存完善的天然海岸线，正面临要不要新建为公路的两难。就在环保团体以及当地部分原住民族团体的抗议声中，屏东县政府依文化资产保存法规定，公告旭海观音鼻暂定自然保留区。交通部公路总局顺势宣布，在今年的一月份暂停新建。在这个暂定的这个保留区的期间，事实上按照规定是不能有任何的开发行为，那所以呢，我们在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就配合那屏东县政府，在这个部分我们没有开始进行，没有进行施工。目前暂缓新建到明年一月会是关键期，到底要不要永久停建，会做出最后的决定。仔细看东海岸的地图，这个路段是全台环岛公路唯一的缺口。安硕段到南田段已经开通，南田以后一直经过旭海，目前已经暂停新建。其他港口一直到丰港也都已经开通，于是南田段到旭海就成为唯一还没开通的路段。交通部曾经表示，近几年来台风来袭多次，造成台九线南回公路严重瘫痪中断，台二十六线打通，正可以作为南回公路的替代道路，可以改善交通。不过这个路段南田到旭海段被称为台湾最后的原始海岸，让许多登山客难以忘怀，也是许多环保团体认为台湾的最后一块净土。再仔细一看旭海段以后，有一条美丽的阿朗伊古道就与海岸线平行。交通部原本计划要贯通隧道改善交通，不过因为一号隧道距离古道约有850公尺，二号隧道距离古道约有650公尺。有环保团体认为，只要一贯通，就会破坏古道以及生态环境。公路总局表示，屏东县政府要把旭海正式指定为保留区，公路总局表示尊重，地方政府有权先暂定保留区，明年一月会是最后拍板定案，是不是可以成为正式的自然保护区。不过，公路局语带保留，表示还没有核定之前，有很多的可能发展。建设计划，我们还是按照程序有报到行政院，报到行政院现在进行当中。那我们会密切的注意这个自然保留区的一个审查的一个进度，然后我们密切注意，那有什么结果，我们会依照这个结果来因应。交通部的环岛公路计划引起轩然大波，原住民族内部也出现不一样的声音。旭海村民大多数赞成公路的开发，因为认为唯有带进人潮，乡民才有饭吃。不过保存排湾族阿朗伊古道的诉求也没有停止，多方角力。记者阿丽娜格苏兰阿利夫台北市采访报道。